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，这是新北市新庄一品大饭店，有连锁的药妆公司去因遐办春酒，有2200外的人参加，结果春酒食了，有62个人胃肠无爽快。饭店来回应讲，当天有部分的顾客炸外食入去餐厅，但是因会全力来配合着调查，若是调查的结果确认人客无爽快是饭店造成的，会负起着全部的责任。中国菜料理的速度真紧，新北市新庄一品大饭店厨房内场，大家是无用甲变过，才能应付路口办活动的人气。不过，昨一波开始，6楼含7楼的宴会厅已经全部关起来，原来是传出有人食个中毒。在3月26以及27日，共计有2201人参加春酒的活动后，有62人出现肠胃道不适的症状。那其中有9人就医，目前症状皆已经缓解。3月26日7有连锁药妆公司连续2天伫咧遮食春酒，所刚刚发生状况。卫生局讲，现场已经无共一批检体，所以调查菜单内底高风险的餐点含食材，亲像海产内底有泰国虾、金马含番麦笋，阁有家己制作冰角，现场嘛发现有的所在无清气，洗涤区的地面有不洁，以及垃圾桶未覆盖等卫生缺失，已要求业者限期改善。复查倘仍不合格，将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2亿元下的罚款。迄天由家政郭元军担任主持人，炒热春酒的气氛，佮大家同齐翕相，想到尾夜会食歹巴肚。当时药妆公司回应，第一时间已经启动内部调查，协助支付看诊的相关费用含提供慰问金，卖配合政府单位作业关注调查进度。新庄一品是回应，迄天有部分的比例照路口的食物背来到餐厅内底，毋过全力配合调查要求。那调查结果正办，人客食个歹巴肚的原因是餐厅害的，会担起全部责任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